请收看董佛的心行佛所行。下午时分，慈悲之旅抵达英格兰北部著名的国家公园湖区。落日余晖，挥洒大地一片光彩潋滟的山光水景。清澈湖水漫涌岸边，粼粼水波和澄亮的阳光在静谧空间中波动着悠扬的旋律。轻舟，参天林木，晶莹湖水。此时，天地间正舒展着一幅恬怡安详的画卷。傍晚。阳光渐渐淡出天际，空气中透着寒意。海盗法师带领大众在湖岸边甘露施食，焉供不施此地众神奇和苦难的众生。慈悲的法音向了十方漫洒开来，愿所有众生同享安乐，人心皆得自在。你们在做什么？做金元宝，大家发财吗？皈依法，不堕恶鬼；皈依僧，不堕畜生；皈依佛境，皈依法境；皈依僧境，皈依佛境；皈依法境，皈依僧境；皈依佛境，皈依法境；皈依僧境。现在念
嗡啊吽，观想无量无边，来，嗡啊吽，嗡啊吽，嗡啊吽。供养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，南无阿弥陀佛，十方三世一切诸佛。供养此饭店内外有情众生，难离孤魂，同享功德。嗡阿扎帝娑罗诃嘛耶娑哈，嗡阿扎帝娑罗诃嘛耶娑哈，嗡阿扎帝。湖区是英国最早成立的国家公园区，位于英格兰北部的康比亚省，临近苏格兰的南缘。冰蚀地形造就了峻阔的高山和湖泊，可以说是全英国最壮观的自然景观。其中的温德米尔湖是全国最大的湖，南北距离超过16公里，东西宽约1公里，湖形狭长，两岸的山峰青翠葱郁，还有许多海拔1000米的山峦连绵。英国的最高峰与最深的湖泊都在这个区域。大家坐着蒸汽小火车穿越夹道的青翠灌木丛，蒸汽在绿树顶端化作成片的云雾，融入渐行渐远的苍苍景致里。青松萌芽茁壮，感恩大地滋养，莲花绽放香，感恩父母养我长大，感恩父母一生关怀。
感恩春风雨幕，雨水涓涓飞舞，感恩高山一壶，万物与我共谱一曲感恩。黑色就贪到黑钱，白色就贪到公交钱。